就这里算了，真的有没有鱼啊？没有鱼，你今天就完犊子了。吃饭这块我比不过你，搞鱼这块你就是个小坑了。快点搞，你回家等着吃鱼就可以了。好了没有？好了，你看，可以了。 就你这样能搞到鱼，我才不信呢！切！我就不相信有鱼。不信你就看一看嘛！哇，好多啊！哎呀，搞不起来了。来，切肉，就这么一点，还不够我塞牙缝。 这还有一个。 过水点，好。来看一下这个，这个没多少。 快点，我要回去吃鱼了。哎呦呦，咦，嘿，好多小虾！对啊，还有这么多虾，实在没吃到就想瞎了。快点，好，来了，你加点火。 搞好了没有嘛？搞个小鱼小虾搞了那么久，看到没有？ 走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哦，哎，终于搞好了。嗯，来，赶紧。哎。嗯，好。